印度海军一直谋求独立发展的道路，现在已经建造了航母、核潜艇、常规潜艇等主战武器。不过，让印度一直感到乏力的是其水面作战能力。如果要组建航母舰队的话，没有专门四肢防空的战舰是保护不了舰队安全的。要说到印度海军最能拿得出手的大型水面作战舰艇，很多人想到的便是加尔各答级驱逐舰。虽然该级舰令印度海军还算比较满意，但是他们并没有止步于此。毕竟整个亚洲的海上强国都在进行新一轮的海军舰艇的建造工作，印度海军自然不能落后于人，在前几年就开始了加尔各答级的改进设计工作，并很快投入了建造。2015年，维沙卡帕特南级驱逐舰首舰下水开始建装，终于在2021年11月进入了服役。本期视频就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印度维沙卡帕特南级驱逐舰。视频正式开始之前，新来的朋友不妨点个订阅，既可以查看往期视频，也不会错过往后的精彩内容。维沙卡帕特南级驱逐舰代号项目 15B 是加尔各答级驱逐舰的改进型，由印度马扎港造船厂制造。这家船厂常年存在效率不佳的问题，印度海军一直以来的造舰计划都由这家国营船厂负责，然而几乎没有一个能幸免于大幅延迟。印度方面低劣的专案管理能力难辞其咎。然而可笑的是，由于研制使然，这架船厂每年仅有12%的收益，拖延造舰工期反而可以让船厂赚得更多。印度军方不断修改设计规格是印度造舰经常延误超支的重要原因之一。而由于印度规定每一级军舰除了首制舰之外，后续舰艇都不能涨价，所以船厂方面希望将首舰的利润极大化，对于军方不断修改要求自然十分的欢迎。维沙卡帕特南级驱逐舰总成本为40亿美元，但由于2021年1月新增的武器和传感器等先进设施，导致总体成本达到了50亿美元。维沙卡帕特南级驱逐舰的首舰维沙卡帕特南号于2013年10月铺设龙骨，2015年4月下水。一般而言，铺设龙骨代表舰船要开工建造了，完成了一些初步的建造，尤其是船体水线以下建造完工之后，船体就要转移到水中继续建造。下水只是舰船建造过程中一个必要的阶段，当然离完工和交付还有很长一段时间。与加尔各答级相比，维沙卡帕特南级的改进还是比较大的，主要是加尔各答级的排水量过小，满载排水仅7500吨，设计也很不合理，导致舰船火力弱，仅有16个反舰导弹发射单元和46个垂直防空发射单元。然而最要命的不止于此，这些发射单元还不是多用途的，装填的武器系统非常的单一，垂直发射单元只能装填以色列的巴拉克杠8防空导弹，反舰导弹发射单元只能发射布拉莫斯反舰导弹，印度在研的一切对陆反潜以及攻击武器通通无法安装，这一点实在是太鸡肋了。所以在改进时，设计人员首先就是把维沙卡巴特南级驱逐舰的排水量放大，这一放大可不简单，直接放大了将近1000吨，达到8500吨左右。这样一来，垂直发射单元就得以增加。从印度方面公开的数据来看，全舰的垂直发射单元数量增加到了80个。虽然发射单元数量得到了增加，但防空垂直发射单元还是只能发射巴拉克杠8导弹。不过好在该导弹的射程增加到了100公里左右，但由于可发射的导弹过于单一，大大限制了维沙卡巴特南级驱逐舰的作战实用性。反舰攻击垂直发射单元那边也不理想，仅仅是增加了可以发射印度国产对陆攻击巡航导弹的能力，而该型导弹也仅是布拉莫斯反舰导弹的改进型，最大射程仅有700公里左右，和其他国家动辄2000公里的相比还有着很大的差距。而且印度并没有自己的卫星系统，所以精度不高，弹头上搭载的定位系统在最佳状态下只有150米的命中精度，只有运用美国或者俄罗斯的定位系统，命中率才能达到50米左右。这样一来，印度舰载巡洋导弹的威慑力就大大降低了，实战效果远远小于其威慑力。不过话又说回来，对于印度而言，这已经是第一次拥有了从海上发动对地纵深打击的能力，其意义还是非常之大的。维沙卡帕特南级驱逐舰的隐身能力也叫加尔各答级有了进步，舰体外观更为简洁光滑，大量乱七八糟的设备已经消失不见。说是隐身能力提升了，从外观上来看，许多对舰船有一定了解的观众朋友一眼就看得出来，这家伙看起来就不怎么隐身。其他系统则和加尔各答级差不多，
除了一些关键设施是从西方国家引进而来以外，一些不重要的设备与材料都是印度自己研发制造的。印度人宣称，维沙卡帕特南级驱逐舰65%实现了国产化，单从武器系统来看就不靠谱，要是再看看其他地方，那就更加离谱了。该级舰船没有让大家失望，依然继承了印度武器万国造的传统，采用了乌克兰原装的 M36E 燃气轮机作为发动机，意大利原装的奥托127毫米舰炮，以色列的 ELM2248M 型有源相控阵雷达，甚至舰上的反舰导弹、防空导弹都是和其他国家一同研发的。夸张点说，除了上述的主体装备，就剩下船壳了。不过，维沙卡巴特南级驱逐舰服役后，将成为印度吨位最大的现役驱逐舰。该级舰全长163米，宽17.4米，吃水6.5米，最高速约30节，巡航航速18节，续航距离7400公里。成员共300人，包括军官50人，官兵250人。配备飞行甲板，可以搭载2架舰载直升机。该舰最大的亮点就是装备了总体环境控制系统，除了机器舱之外，舰上的全部空气都是通过核子、生物和化学过滤器吸入的，说白了就是通过热油的空气过滤系统过滤其空气，从而起到了防核、防生化的目的。按照计划，维沙卡帕特南级驱逐舰共4艘，首舰为卡帕特南号已经服役，舷号 D66，二号舰莫尔穆加号已于2016年9月17日下水，舷号D67，预计将在2022年开始服役。三号舰因帕尔号于2019年4月20日下水，舷号D68，预计2024年开始服役。四号舰苏拉特号已于2018年7月19日安放了龙骨，舷号D69，预计将在2025年进入服役。虽然印度提出国产化已经将近30年的时间了，但是他们的进步依然是非常有限的，因为总体制造业的薄弱，许多重要的军事项目一拖就是10年，甚至是数十年都屡见不鲜了。现在的维沙卡巴特南级驱逐舰就是一个现成的例子，首艘舰2015年就下水了，西装到2021年才结束。如果算上船台上面建造的速度，总共耗费了8年的时间，所以印度海军的雄心真是毁在了自家的制造工业上面了。其实印度目前最需要做的就是依靠自己的力量研发出具备实战能力的国产化武器，无论是雷达还是导弹都应如此。不过印度似乎对于花钱买武器更加在行，在研发领域的投入似乎并不热衷，应该说投自己确实是一件长期才能见效的办法，但是通过技术储备和积累，最终能够实现自我升级而不依赖别国。印度与许多国家的海军水准显然还有不小的差距，在防空导弹方面几乎是空白，必须花大价钱从外部购得。如果国外一旦断货，那么印度海军就没有导弹可用，就算造出来战舰也无济于事。好了，关于维沙卡帕特南级驱逐舰的介绍到这里就结束了，有介绍不足的地方，欢迎在评论区讨论留言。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不见不散。